那在影片开始前呢，还没订阅的记得按订阅，打开小铃铛，这样才可以知道什么时候我上新片跟什么时候直播哦。来吧，学一下苍蝇。我看苍蝇在捣乱前都会这样，在那个餐桌旁，它都会先这样，那边搓搓自己的手。啊，我们出发哟，来玩这个妇产科医生的快乐啊，不是夹娃娃机活动。我们有分钻石抽跟点券抽，先买这个比较便宜的。然后这个由于点券比较便宜，所以我们点券抽。我们先抽80啊，我们总共先花这些点券来抽好了。方案三比较便宜，对不对？我们先抽方案三，我们先把这个125代币给搞出来，所以我们先选择这个方案三。我们要抽到两次，我们先夹一下。上次那个，诶，这是中的意思吗？这中几个啊？差6个嘞，这是什么意思啊？哎，这个好像跟那时候猴子的不太一样。我这是这样夹啊，他怎么一个一直夹？他现在什么意思？这是怎样？为什么我夹一个他就给我卡一次？啊，这种是有夹也没夹。可是我右上角那个券没扣干啥呀？差4个，台主你这机台有问题呀？为什么只能夹一次？又可以夹是怎样？台主你这机台有点故障啊！你那个爪他妈的卡住了！有了，5个。我这样多出来了，它其实蛮便宜的，是我误会它了吗？它好像有点便宜耶。然后要换的嘛，换方案一比较赚嘛。好，我们抽这个，先把单抽抽掉。还是这边是贵的开始，刚刚那边便宜而已，现在要开始贵的地方了。来吧，来吧，来吧，70抽。加加加！中了80，又中了！没中，又中了！傻小，这么便宜吗？有嘞，70抽出货代名球员资料，70抽，好70抽多少点券啊？3500点券而已，不到一单呢。傻小，衣服是肯定要抽的啊，衣服是重头戏啊。现在再把衣服抽出来吧，这么便宜抽衣服了吧？还是这边是在钓鱼，他这边是在放长线钓大鱼。80又中了，再买再买再买，干，很划算很划算，我再买一个30。80又中了，这个机台怪怪的，这个机台怪怪的。这次没有，一直中是怎样？现在又没了，运没了，运没了，气不对了，气不对了，还差125，再来再来，再买个30好了，冲！没有。又没有，开始睡了，开始睡了，开始睡了。没有，没有。哦，这是比较衰哦，这是比较符合正常那个机台了。刚那个机台怪怪的。哦，我们再抽最后20抽，看能不能把它抽出来。
机台被修正啊，开始在吊我们的胃口啦，完啦，这个机台在搞鬼啦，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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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台用力一点啊，机台在实抽啊，给一下吧机台，没了，机台没啦，但是没关系，我们换到衣服咯，戴宁辱华，这个球衣加这个背后数字严重辱华，告了吧，这个迪娜要倒了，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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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要不要把这个抽出来啊， CP 值高吗？好像不高对不对，这个 CP 值是高的吗？我算一下哦，500出货80的话，500点券换2张，1张400，好像不赚。我们抽头像，然后如果被我们晒到，我们就硬晒这个大头出来好了，我们抽个10抽把头像给弄出来，抽，嗯，有头像吗？还没还没，那再最后10抽吧，我们总共没有，我要把头像抽出来，我想要那个头像啊，不行哦啊，好了，这个机台已经没运了，好，我们就到这了，我们把这个换出来就好了，我们这边不盘了，这边 CP 值就太低了，然后我们把剩余的看要换什么，哎，其他东西都不能换耶，那算了，我就七个留给你，我以后把它变金币吧，没有很亏啊，我们全部抽完总共是10抽加190抽200抽，200抽不要算特价的好了，200抽50 1万点券，我们把代名换出来，把头像换出来，又把他的衣服给换出来，我们这样算 OK 的吧，我觉得这运气还可以啊，角色头像衣服全拿，只要10000点券耶，爽啊爽啊爽啊，欸，我前面那个超级欧的耶，我前面那个80超欧的耶，不知道在晒啥小的，然后我们抽到这边啊，什么叫做盘子冒号只要10000点券，讲这种话的人拜托去看一下我的天堂出多少好不好，我就把天堂给卖掉了，就是为了玩这只角色，哦，花多少，你说我天堂花多少然后卖2万那种，我天堂好像花了80万，我上他妈的一周年灌篮高手发影片说我出多少，被我妈骂成智障，你们没注意到我这次他妈灌高没有发那个二周年影片的时候我花多少吗？不敢再发了，妈等下被我妈骂，操你妈！